8月3号，国家安全机关依法对长期从事台独分裂活动、涉嫌危害国家安全的犯罪嫌疑人杨志渊实施刑事拘传审查。这也是国家有关部门以涉嫌分裂国家罪、煽动分裂国家罪依法追究岛内台独分子刑事责任的首例案件。那这个案件能够对台独分子起到怎样的震慑作用？在台湾，像他这样的人，恐怕呢不是少数。有的人不仅呢在台湾岛内鼓吹分裂祖国，而且呢到大陆来，他呢也呢在私下搞一些台独分裂的活动。所以我认为这一次有关部门对杨志渊采取刑拘，而且呢依法对他进行审理，这个非常的有这个必要。好，主持人，我们注意到，我们这次呢是首次以涉嫌分裂国家、煽动分裂国家这样的罪名来这个拘传审查相关的人员，这意味着什么？那么现在的这个台独的策略也是在发生变化。台独分子的主要策略并不是谋求颠覆中国社会主义的国家政权，而是把台湾从中国领土上分裂出去，这就很难按照颠覆国家政权犯罪来进行追究。我们依法严惩台独顽固分子，也要依法因时而变，实现精准打击。从法律的视角来看，依照分裂国家罪严惩杨某，表明尽管国家尚未统一，但是我国的刑法是适用于台湾地区的。那么从更加广阔的视角来说，杨某并不是一个个例，而是台独分裂势力的一个代表。目前台独分裂势力可以说是挟洋自重，已经十分的猖獗。用分裂国家罪来审查杨某，将对其他台独分裂分子形成示范效应和强大的震慑。大家可以看到，以前我们追究台独分子的责任经常适用的罪名是间谍罪比如说窃取、刺探收买、非法提供国家秘密、刺探情报等等但是我想以前用的这些罪名更多是防御性的简单来说是你不能在我大陆的领域内搞破坏但是现在我们适用的是分裂国家罪和煽动分裂国家罪这两个罪名更加明确的站在了整个国家的角度更加直接的针对台独分裂行径更加明确的着眼于国家统一我想这对于台独分裂分子是一个震慑。中央台办发言人授权发表谈话就指出，国家追究台独顽固分子刑事责任具有明确的法律依据，凡是以身试法者，我们将采取刑事惩处措施，依法严惩不贷，依法终身追责。我们所说的这个法律依据指的是什么？季先生，您又如何来理解这个终身追责？那我想这个主要是涉及到刑事追诉期的规定需要说明的是，我国刑法明确的规定在司法机关立案侦查，或者说在人民法院受理案件以后，逃避侦查或者审判的，不受刑事追诉期限的限制犯罪行为如果有连续或者继续状态的，那么这个追诉期一直要从行为终了之日才开始起算天网恢恢，疏而不漏台独分子他以为他逃得了今天，躲在岛内就可以规避刑法的制裁，但是事实上只要他们在继续从事台独活动，他们就无法躲过刑法的追诉期，那么在国家统一以后就必然要受到国家的依法追究。2017年的时候，台湾居民李明哲呢就因颠覆国家政权罪被判处有期徒刑5年。那在今年5月的时候呢，已经刑满释放了。在审讯期间他在铁证面前对犯罪事实是供认不讳，还写了23次供词和悔过书。但是呢，李明哲在返台之后却倒打一耙，抹黑大陆执法部门。我们应该如何防范这样的一种现象？我认为一方面呢，他可能有一个误会，因为到了台湾我们就管不着了所以呢他想来反攻。但是我还有一个看法，就是也不排除民进党当局做工作，可能在策划导演这样一场闹剧。我认为像李明哲这样的案件将来我们可以采取把它记录在案，因为现在都有视频不光是有摄影。当然我们一般情况下可以不公布，但是
如果像李明哲这样回到岛内以后就犯共，而且呢还抹黑攻击大陆，这是我们所不能容忍的。像这样的人，那必要的时候，我觉得呢可以把他在大陆法庭上他认罪的这个视频公诸于众，让大家看看他事实，当时他是怎么承认自己犯罪的，这样让台湾岛内的同胞看了以后也会不可信。我想对于这种现象阳光是最好的这个防腐剂，法治是最重要的法宝我们打击和惩治台独分裂活动都是在法治的轨道上来进行的这也是我们依法推进两岸关系和平发展推进国家统一进程的这样一个必然要求我们惩治台独有明确的宪法和法律依据在程序法上，我们严格按照刑事诉讼法规定，依法取证、依法调查、依法采信证据依法保障台独分子他们作为犯罪嫌疑人的这样一个辩护权所以在这种全流程的法治的要求下我们惩治台独分裂活动的行径经得起时间和历史的考验我想这也不是那几个台独顽固分子和跳梁小丑所能否认和抹黑的